小孩小孩你别馋，过了腊八就是年，腊八粥喝几天，哩哩啦啦二十三。二十三抹上昙花祭灶神，二十四扫完房子贴窗花，二十五祈福来年磨豆腐，二十六杀鸡宰鹅割年肉，二十七采购年货赶大集，二十八打糕蒸馍贴花花，二十九加制酒宴来祭祖，三十清早贴对联，到了晚上熬一宿。